约珥书二章三十一节，日头要变为黑暗，月亮要变为雪，这都在耶和华大而可畏的日子未到以前。2100年来，只有九次连环四学月正好落在犹太节期。1949年连环四学月，以色列复国。1967年连环四学月，以色列夺回耶路撒冷旧城。今年9月将迎来本世纪最后一个超级血月亮，届时到底将会发生什么？上帝要借由天象传达什么信息？末世先锋年度特会《连环四血月之超级血月亮》，特邀血月亮研究领域专家 Mark Beals 为您解答一切疑问，诚挚邀请您来参加。7月24号、25号在 Monrovia Courtyard Marriott Hotel， 报名请上网 www.k4j.us 或致电6265818460。